20岁的时候，你在做什么？20岁，我从繁华走到荒芜。风沙在耳边低吼，宣示他的力量。我也在放弃了。20岁，我闯进雪国的边境，密林用沉默威吓，稀释我的坚强。坚持不下去了。小心，小心！我会跌倒100次，哎呀，但不会放弃前行的倔强。来到了，加油！我不行，我在。我会绝望100次。行了，没有人对你有意见。好了，可以了，闭嘴。但会用热血蒸发眼角的泪光。20岁，我想要聚光灯以外的闪亮。我想要站在天地之间放肆歌唱。我想要满天星斗像烟火一样绽放。好多星星啊！我想要的是用青春撞破一切屏障，野蛮生长，准备好了吗？